Under Sochertongun Jictinana, Dirks Homer Bacons, Thunderton Bichuji, Charmbeba. Sembrando Batam Chidenders, Qualden Sav Lamar and Bochi, Dr. Shore Pamir Damjuni, Quatin Chimburgoni, Gizonti, Cofant to Jung. Salde solo kanımızdan odursum garbe köresen ben makara cimbanye körne sozur nonuk tirtonu jatsa so kwaktirulama namla sorvandi zawlam zibi jandun chogni ta tgjilon tognyam bim tamngava naqchud tambarabi bi terjigchen ankorndi chukur tobe lonchne Timide good zero javla sorva and keep shakim chinandola gypsy tere, timide good zero on chile two terms of what of Salan Honchin and Namki, Namjurupa, Jimmy be javla sorva and Paban Jicton shoot Gijin triller, Drova Tarana Judabi, Tihunan Chovo, and Ritsiton the non Honchin and Namjurupa. Jimmy the Jalwi, Nugger Sorvan, the Shefter Jalwi, Chibo Javala, not to be one sugar water, some poncho, doing around to learn. Jimmy the Chuji, one boro Sorvan, the Tomava, Jib, the Savanian boat on Montreal Manor, one summon domes at the par, Savlama, the Chuji. Tambini mi javla sorvandi sanchukchen korongon jirambamala kanamzan churki tomban honchine ba ngardanon sudu zobalim dilisen 20 danga qawa bro sorvandi tonjidir gombi shenlwa simla po simyerik ton jinbiran jalaton ro gombi trotser ni bata khadrul timnyama shobao yo Domizalangun Barashan Chivita, where do Tambi Janson San Zedepa, Lami Javla Sorvan, the Corson to Jiv Shinji Love Dosul, Tonji der Gombar to Brave Shinjilo, Rixel Norki Jankaman Salape, Chuzo Domitram Tanyo Bata, comes a chirking or Rosi, Chim Chotan Barnay, Jizon. Arnu di tandu jalsa quarta dani chomna soso rankala churtana ba tartu dorjin chansaran gomza de woman chiji ji potana tiosum sanji kanji ngo ni de ransum chirku ngonsum tomza de ba savlama namla sorvan de shahtarazon yelna tabatan No, Taranzan be Semnida Tulvata, Varto Watosalarongo, Hibar, Tisma Dirsanamji, 2G, Chindira, Gida Tulvara Senji, Namkatam Nyambi Semchin Tamchi Tondo, Yonto Brazubi Senji, Skubji Kirnata, Damba Chapter Dorjin Senchembo Compons, Kassin Daniela Tobrasha. The Tober Shavich, the Zobachim Bonochin Yentik, Ungundu tree comes on La Mijalon, or Zimdin Darni, Dranim Chaperchi Bala, Latonton, Jonton, Juton, Sumio Palais, Titombos, Laton Sonin, Oni par Jonton Chapac Camiens. 顶礼单根本上师，祈祷单根本上师，赐予心相融之价值。 愿今虚空自己有情抚摸，寄生真的四生五智之金刚持的果位，为此大圆满龙清心地潜心引导文，谱写上师言教与潜心备忘录相结合而作宣讲。此又分为首义、论义，皆一分三。首义宣讲完毕，今天所宣的是论义。哦呀，当瓦特，上顿天年啦。 Tomo Shingundu, Tamanangur Gundu, Nyamlan Rungus Chalanilan Poyutta, such a number, Samuel and Gettin and Tombo, Tomo Shingundu, Shapak kept Tomo Shingundu, Tenila, now see ye,
단주르니 버까바다 세마르토바던 코리니엄이 레짐데던 타리파요 hir니탄바던 주역 디는 그 섬的공的写字，但呢，是把历经的写把个的。能以有分为共同外前行、不共内前行、修持正行之之分阶及往生法分三，而其中的第一共同外前所选的是共同外前行。那么此有分为下满难得、寿命无常、轮回过患业之因果、解脱利益和意志上色分六，而其中的前三者已宣讲完毕。今天所选的是第四业之因果。哦呀，当东是把历经这些吃了，去年比年吃个人吧，更红当更这个，人吧他们觉得，我们当时你把个搞是写成的，第二的，但是他也拿上了满足的这个。第四，业之因果引导的讲文的次第、动机和行为，之前在下满难的知识上宣讲过。那么今天同样的如此般的如理如法的取舍而经文今天的法。哦呀，他的会下去的人吧啦，上下没给为来的，这下给为来的，他们这理解上是的，但把他什么样个，第那个东部。from Shamergive Lin de Conte Tanzar Tandi Mergiva Lit Cheg Namante Jivshabak Captis。而所宣之法之次第有分为所断之不善业和应性之善业，一切之业之自性分散。而之前所宣了所断之10种不善业已宣讲完毕，而现今所宣的10种不善业之果。哦呀，他mergiva chu la riri la jiri tuli agus。Arnaman Jimdri, Jimton Jimdri, Wangum Dri, the Jew shipping Dri town, Jiri to New York. Tendi, Tandi Shirke, Mergiva, Jew, Andochak Canelo, Jirdang Canelo, Htumuk Caneloni, Count of Janzi Yena. Thế nhà là bà tao yêu tao tuân ru xâm ngang sông xâm là tất cả chi gôn ta ngang sông xâm là chi nè thế harion thế hồi nãy yaran thuri cái mi listin tao thôi chân yên na thế dân thân dân chơi rồi nhon dân dân thân dân chơi thế là Shiba Jimton Jimdrew, the Noir Jimton Jimdrew, Siji, Neaton to York. Shiba Jimton Zina, when Rangun Truchobal, Truchobas Yena, Tati Truchuk, Rnaman Jimdrew, Nyarvala Chi, Harion me listen to Janzina, Truchobala, and the Ranga Seton, Nadmo, Tirta was an structure. Naman Jimdrew and the Jimton Jimdrews, new Jimton Jimdrews. The intro Shibar Jimton Jimdrews in the Tayara structure bala, Ranga structure ba tigger, Manson to Conron the Stin, and Harion me list in the top noun, Tati Re. New Jimton Jindriv, Rev, Shiba Jimton Jindriv, Huerna, structure balar Gavasta, Tirta Lawn and the Tat, Shiba and the new Jimton Jindriv town, Shiba Jimton Jindriv, that Tirta Mergiva Chu, really lam new Jimton Jindriv town, Shiba Jimton Jindriv, Dundroni, York, that carts and quantum. Legally, some Dangakali, Je. Compte Shetzer, that Terran Capson and Yiti Lee some Shabak captives. 10种不善业，每一个都有这个10种果报的，比如说是遗书果，或者说等流果、增
增上果、实用果10种果报，每一个都有这样一种果报。那么比如说这种10种不善业，不管是贪心所造的、嗔心所造的或者痴心所造的，那么它的遗属果报呢就堕到三恶道当中遭受痛苦。那么从三恶道当中脱离以后，比如说投生人生的话，他就要感受这个等流果。那么等流果又分为同心等流果和感受等流果2种。比如说以贪嗔痴所造的这个杀生的话，那么投生到三恶道当中遭受痛苦。这个就是说罪障减轻以后投生到人生当中的话，那么比如说短命或者多病，那么这是属于是感受等流果。那么接着就是比如说他同心，那么此生当中仍然杀生的话，那么这就称之为是同心等流果。如此般的就是说遭受的就是同心等流果和感受等流果，每10种不善业都有这个等流果所受的。因此这个之前已宣讲了这个2种的话，就是10种不善业当中的身和这个欲的这个感受等流果和同心等流果已宣讲完毕。而今天所宣的是意，就是所造的就是同心等流果和感受等流果。예, 다들은 어느심지 어느심지 지가 적바당 치와 매너리 손다 지 뉴아 짐튼지 지베 제군우리 다들이스 那么今天所选就是贪心的这个感受等流果，凡是不能诚心如意，经常死于愿相违的，遭遇不幸，那么这就称之为是贪心的感受等流果。예. 춘주제제나는 런거다 회나 노심지 다 뉴무바 도치지 근년 혼다데 어느심 신난다 뉴무바 지르던 그 근년 혼에 어느심 신난다 뉴무바 خت무지 고네 어느심 신난다 데르타 도르나 뉴무바 도치지 خت무심 근기 고네 근년 혼다 어느심지 리드 싹나 다티 어느심지 리드 싹나끔 지우트 회나 지르던그 녀르와진 조네 원도척기 예다가진 조 팀출을 خت무기 tunduran 펜시고는 tundu지르 신리선 다티 녀르와 예다 tundu섬 거론데 디 어느심 디 뉴모바 투심지 근년 혼다데 노심 뜨그 ngang sum kongron de chine lar mi listin tom na on ti nyuar jimten jim diela ta rang ti jimbert ta sim jikha charbata zanji ranlan ta siva moase gunuri lida stro terta launate sema moji the tamchi kambo daunate kangari zinana rang jiwa hummat agnosim shin kon ta ti nyuar jimtanji amdi risik 那么海心的这个感受等流果呢，比如说不管是用这个诚心所示的这个海心，或者贪心所示的海心，或者说愚痴之心所生的海心，比如说贪心所示的这个所造的10种这个就是不善业的话，比如说诚心所造的这个海心的话，那么自然会堕地狱当中的；或者说贪心所造的这种海心的话，会堕这个恶鬼道当中；或者说这个痴心所造的这种海心的话，堕这个旁生道当中。如是堕到这个是三恶道当中遭受痛苦以后，复次再得到这个人生的话，那么他会经常就是心惊胆战是害怕的，或者说他的生命或者说身体或者生命遭受这个危机的。那么此等是为什么？此等是前世海心的这个感受等流果所致的。哦呀，对，
no simshi ne ko no tem de jim tin jim de tereso ta na lokti sa ta ngamba la ni khen oyur ji rang ge sim tu ba jong a den de ris 接着是邪见的感受等流果，往往陷入恶见之中的，常常被期况搅得心烦意乱的。但的落大个样站着这个就是这个呢，跟那行的落的那落的而那么今这的俺从讲上的进就那里说大地俺从来谈的那没里头的投资这样子那人家的那的是的话俺把啦你把当tim chulo na te ayur ji ge rang sim chuba se gunata sim mudiva se gunure terta onjong jinde tak tamchit ngon lokta shin kon na te nywa jemten ji amdrisi 同样的邪见的话，也是三毒所这样动机所示所造的这种邪见的话，它对遗书果报就是说投身到三恶道当中的人一道当中，那么从中脱离得到人生的话，同样往往这个感受的牛果就是往往会陷入恶见当中，经常被这个期况自己的这种期况的行为的话，经常就是也觉得心烦意乱或者心不安稳，那么这种仍然是邪见的感受的牛果所致的。对样个都你那心的拉松子，而那心ji ta jimten bin driwela yilla samba mandipcha mundopa todva pa terta to ar nafsim shin kon na te nywa jimten jim driwris 之前的这个贪心就落下了，贪心也是贪心的这个感受等有过同样的反思，此生当中反思。凡遇见的事也是不称心如意，经常死于怨相违的，遭受不幸的。那么此也是贪心的感受等于果所致的。我也对，他这样觉得，他是个没给吧？这，他怎么讲呢？他这个今天的现在的是。以上是属于是十种造作十种不善业的这个等流果的这个就是果报。我也，他wan금 지우지 야타나 अर्नमन जिम지우다 जिम튼 जिम지우다 아주 그 wan금 지우 시대다 야타나 아주 그 지우라 지리다 너네 유도다 अर्नमन जिमजिउता जिमथन जिमजिउता वांगम जिउता अर्चिविसिबिन जिउसि जिबजिउ तो तिनंगता संबा वांगम जिउ jambu तपशानरिस 接着所选的是真善果，真善果与之前所选的遗书果、等流果或真善果、实用果，那么就是每一个不善业都有10种果报承受的，那么此中的就是第三个真善果。वांगम जिउ sin对。哦耶。wangun driven yella membati structure ji sasu nyam margase ngam trokta yang sa chen la su structure la no ba chen de ji wa risik 那么真善果是指陈述在外境上的这个报应，遭杀生的人转生到这个环境不优美，或者是深谷陷底等维系生命的这样一种地方的。哦也对wangun driven是他会那他mergi wa che kaung dumna na ta thamjin da ni ngang song som kaung te chi tin arnam te nyon da tsara mail da chi na ti wang driven te sa nyam margase ngam chokta ayan sachan sta chi sacha sipusi gunrya chi sa zarmu timdan na chi rang chokla nyenka yo sa se gunurite ono bachan
得了几几多呢？得个文根只有些那意思。那么增上果，比如说就讲到10种不善业的这个遗书果报。那么承受这种痛苦以后，比如说转生到这个人间的话，那么他就比如说这个增上果，就是说，那么再来，比如说杀生的这种增上果的话，他会转生到环境不优美的，或者仙国或是神仙现地，就是这样突破的地方。那么此等地方的话，对自己的生命有这个威胁的，会投身到这种环境当中。我也对不起。他马上把两边文根这呢落到了7serva tomato， 中汉两这么吃巴的，没给有比进的意思。那么接着就是照不预去的这个恶孽的话，它的增上果就会转生到庄稼遭受霜冻冰雹的袭击、树木不结果实及饥荒等发生的地方。我也对。都比老伯个硬币，我跟这呢，很吃的，当时不拉苏巴，也都没玩的，你滚的是。那么接着呢，就是邪淫的这个增上果呢，邪淫的人所居之处就是抽起熏天的这个粪坑，或者说污秽不堪的淤泥灯等令人恶心的地方。我也对。人机呢，我跟这呢，就是话没等着，到的西巴大汉，这比也简单，吃吧都是到这些。那么接着呢，妄语的这个增上果会转生到财富动摇不定的环境当中，并且心里经常慌慌张张的，也总是遇到令人心惊肉跳的这个委员。我也，产品也能做到，双龙针，拉苏巴做的盖瓦，你过那日子。那么造逆监狱和恶语的人会转生到这个乱世堆积、经济丛生等使人心生不宁的地方。我也，其实不过都是的。切嘛真拉苏巴，他说一点没玩一点没地玩的，今日是。第二个，查嘛切总是。查嘛切的总。查嘛这人机就没定吧？这查嘛一人俺做到，双人真拉苏，做的该玩的那个送，他都送。就是逆监狱的这个增上果的会转生到，就是说这个地是比较恶劣的地方，就是说很难就是步行的这样一种地方。那么接着就是说处于的这个增上果的话，转生在这个乱石堆积中、荆棘丛林等使人心生不宁的地方的。哦耶，俺切记所能写讲，这门中，第一次。落着没定白的今日是。那么以其余的这个恶劣的话，那么恶劣的增上果所感召的将来会转生的地方，尽管心情无拢，但到头来就是过逆不守的，季节反复无常，而且动荡不安的。哦耶，我心机落到你看你的安比对俺忙不得，重要的是。而贪心的这个增上果将来感得就是将来身处庄稼荒芜、地势恶劣的痛苦纯穷不出的。哦呀，纯出不穷。我心机得的几把单，千万莫比有的今日是。而寒心所干的就会转生到多灾多难的地方。落地就是话牛些。假当婚姻没办个你是今日子。以邪见的话，邪见之孽的话，转生到这个无子悬少、无依无靠、孤苦伶仃的地方。我也，他的文根这个生对的，他人个没给话这刚这么那的那么的。뇽 차라다 차라 매일 때 회나 지지잖지나 다
yil the wang de to na ta yil yit mo wala so ba ter ta ko de ti va yil ta la ta ta ko wang de zin ris 那么此等就称之为是真善果。那么真善果呢，就是说造作这种10种不善业的果报，异熟果报的话，那么造出这个痛苦，痛苦最后就脱离而这转生到投生到这个人间的话，那么比如说10种不善业的会投生到这个环境不优美等等的这种就是果报的话，那么此就称之为是真善果。哦呀，对就是并且列刚是把满不人骗你，希望当切入是东岸门他们不接把当说你说个，哪样另人讲你讲的骗你，可是门他们不等前边。接着是食用果，所谓的食用果就是指造任何恶孽将与日俱增，世世代代转延续，慢慢无边的痛苦，恶孽越来越增上，以此终将漂泊在茫茫无际的这个轮回之中。那么此就称之为是食用果。我这就是并这个生对的。列mergi va kan shi ba te ta mambur te yaran pir mambur te yaran pelti ge jiwa ta servus dungal menta me pertona na te jit ba se kuna menta me pertona nyor chi se kuna jit ba terta tan haryo ngan son haryo lingan koni kondum pilwan koro amta me bertan championship anjera shin ke ona ta terta ke letla stu sipik ris zin ris 那么总之这个食用果就是不管是造何种恶孽的话，这个恶孽会与日俱增的，不光是这样生世世代当中就是说遭受着这个无边的痛苦，那么这个恶孽是越来越增上以后，就是在这个轮回当中无边的这个轮回当中会漂泊，那么此就称之为是食用果。我这他这样做跟个干的呢上下没给我吃，当上下没给我吃个就打个热那么就只当今天就只当万个只当就是并只热的这样这个单餐的。以上是属于10种，就是所断这10种不善业和那么所断这10种不善业的果，那么异熟果、等流果、真善果和食用果，那么就已宣讲完毕。哦呀，对的，don吃了弟弟个刚过去呢，没给吧这的五成果没给吧，因不得五成果是。总之的话，此等总结的话，需要如何做到呢？那么首先要认识什么是10种不善业。哦呀，对，他的没给吧这个这热的很高兴。接着就要认识10种不善业的4种果报。哦呀，他的没给吧这的这么高呢，只有热那个他。今天这当问个这当就是并这的我很高兴。那么照做这个10种不善业的4种果，那么4种果报的话，比如说异熟果、等流果或真善果、食用果是怎么样，也要认识的。哦呀，他的是呢他人个立定的。但呢mergi wa che rang jbala ta josim ta mergi wa imbala imberta ngohi da josim ta shunche ta dom sim terta nimbo to jitsang goni shihwa shi goni resi。那么此等就是认识以后，在此人生当中，比如说此等罪障，那认识罪障而认识，那么就是发露忏悔，而就有戒心。不光是这样，以是对之孽，而就是说去亲近他的。哦呀，
다 릉그 따르다 짐튼 짐지우다 니 시바 짐튼 짐지우다 뇨아 짐튼 짐지우다 원금 지우다 뜻다와 강론 릉그 따르다 지우다 랑라 મં그 요나 다 띠라는 난더던 뜻다와 다 뇨 마바 마통 뜻다 무슨 데데 릉그 따르다 그 지우 시빈 지우다 따르다 뇨아 짐튼 짐지우다 원금 지우 뜻다움도나 강연나 랑라 મં그 요나 다 Kiwa Munk Lim Rung Murgiva Sarnak T number member Yin Bird Hida Tan de Lingamba Nua Tela Rung Kiwa Mung Lingamba Shipala Jusimta Shihata Shichi Gunaris 同样的，那么此等，比如说是同心这个等流果或者感受等流果，那么是真善果。那么此等果报成熟在自己相续的时候，那么此等不应该这样去作业，而此等就要认识，认识是前世的这样一种自己造作的利益的这样一种果报成熟于相续。那么认识以后，应该就是发露忏悔，而就是环境清净，应该这样去做的。哦耶，这样就跟个mergiva这当呢mergiva这个这日的实战的，但呢都那个你把就是给里就是把个这。以上是10种所断的10种不善业和10种不善业的10种果报已宣讲完毕。那么接着所宣的是第2，就是淫性的善业。哦呀，他的就是给。Lipche的考生，zimdi呢，样子的要个等也是学子。那么阴性之善业在备忘录当中有就是少略的、简略的有这个讲述。那么接着在备忘录当中做讲解。哦这，他就是给了提示，什么没吃饱，没当他们把是有那样。Te sarbi goni dana lijir giwa sam so kenni hor chiba tela chirket ma chag merda khtamu mit ti len giwa go chiba shinche tugla ba mergi ba che mshid sambate mergi chefang ke chatam yende Give chapter structure by from the structure by Yenison。那么第2就是所行的善业。那么尽管所行的善业是无边无际的，但从纪律的侧面归纳的话，那么就是三善等10种善业。那么善业的因发者，即是如颂中所云的：唯有贪嗔痴即必生善业善。想到万万不可造10种不善业，从此以后，纵然是遇到生命的危险，也不造作10种不善业。这种心念就称之为是断食不善戒，书生的13世之劫杀后救赎生命等等。哦耶，这谈的。Dripshar give li chambu ter. Dripshar give li la ta ji tham zinda, karsam zinda. Shomsha mergiv li la samji machapa. Ji madam thami bashi yonri. Hui te dang te zinda daz ko na tarta Dripshar give li la na te samji machapa. Ji madam thami baz yonri. 那么此所宣的是因性之善业，那么之前所宣到这个不善业，同样这个不善业是有无边无际的，那么跟这个相似的善业，同样是有无边无际的善业的。哦耶，他的没当他们把是有那样呢，他的他们的设备过呢的呢，他给的没给我吃些把单位的，理解给我。Simta, Nak Giva Jeta, Iti Giva Simta,
다다 머게바 디 저 손이 힐트 다 머게바 저도 손 힐트라 다팀 뇽아달라는 데 기와 저진리스 那么虽然它是无边无际的，但是从激流的层面来归纳的话，同样是生三善、欲四善、欲四善或是意三善。总之就是说十种不善业断除的，那么此就称之为是十种善业。哦呀，他提了呢跟年后是把拉松会那考证都吃到热到都没跟年后后的做做嘛是把里面做嘛是把那个真的他妈是做硬起来，一叫那什么到那什么落大的，没给我做刚做那没给我热死，他提到给我吃的马吃个巴的，没得嘛的，都没把提到个跟年后的没给我吃刚。对，没注意的当家些那，他地面那的累的了那给我这些的意思。那么善业的引发者，之前虽然讲到就不善业的引发者，比如说贪嗔痴，那么所示这样一种动机所示的杀生、不逾矩、邪淫，或者是妄语、离间语、除语或绮语，或者贪心、害心、嗔心，那么此十种。就十种这种所示的就称之为十种不善业，而善业呢，就是说，那么此等就是不善业断除而离下四厌，那么此就称之为善业呢。哦，这大地面那的会那马车巴达、马达瓦达都没把个地跟年后的甚至的那说了吧那样。مرجع بتش مبشر سامباتي مرجع بتشون كتسرم مرجع بتش تشابروا تا structure شوني structure او تاتي ثمشتون تارتك مرجع دي رجع بتشسينريس。那么总之就是唯有贪嗔痴就这样一种动机所致，那么纵然就是遇到生命危险也不造作十种不善业，那么这种就是断就是十不三戒的戒，就是以殊胜的十善，比如说就是杀生以后救赎生命等等，这样去奉行善业，就称之为是就是十种善业。哦呀，这他呀，这怎地呢？牛子的要个当地我那他啦。马车巴达、马杜巴达、马达瓦达那，都没把。第二个呢，structure吧，方瓦达，我听说structure吧，但是马新巴林巴方呢，人巴东瓦，这他们这 gift 的，我呢，工作那边，讲弄那他是要个是。那么此处就讲解了善业的，就是简要在备忘录当中做了简述。那么接着，比如说就是断除十种不善业，而且是断除杀生以后如何去救护，那么断除这个就不逾矩以后如何去布施，那么此等在这个普贤上师言教当中有详细的讲解。哦呀，对。当地到那个尼巴就是给连那这那种，是没给我就得到。Nyami hine te mshid nyambi domba yon tabala ba te la ergiwa che yeneris。那么第二就在普贤上师言教当中，言行的善业，总之我们了知到十种不善业的过患之后，心中就立下坚定的誓愿，认真的受持厌尽恶行戒，就是十种善业。哦，对。他给我这些东西的，没给我吃的没住三比当家有把跌倒了，当家有把跌倒了他这个给我这些的意思。那么总之的话，十种善业的话，就是说十种不善业，再不造作的弟兄离下誓愿的话，那么如是奉行就称之为是善业。哦，也对的。
Marto Jagas Mirgiva Chig, near me Mahi, Te Mership Samjik Tamchatana, Tirta Dumsim, Mayuna, Ran Karzon, where Nashuk Chaji Mason, Ba Tirtavala, give up unit, give up Chesiners, give up Chesin Maris. 那么，比如说没有认识，就是说不善业的过患，而且就是说没有立下誓言，就是以后也没有戒心。比如说就杀生的话，那么此人没有杀生的话呢，此人称之为善业呢，无法称之为善业。哦呀，当 give up 这些都觉得没 give up 这个年米稀的没 give up 这的中拉完呢，没是年这个当家，当不是有把得到了。这 give us in this, give up 这些 in this。十种善业，总之就是说，那么什么称之为十种善业？就是说，认识到十种不善业的过患，而且以后就是遇到生命失去生命难，也不照着这种不善业的这种立下誓言，那么此就称之为是善业。哦呀，对是这个目标把当。माफिन बा मलिम बासो चला ता मिर्गी वाग च फोंवा सिन रिस 那么也就是指不杀生或不偷盗等十种，那么这种断除，那么此就称之为是十种不善业断除。捉吧，当माफिन बा लिम बा लासो बा चत मिर्गी वाग चत Tati Mirgiva Chu the Rankin Nirmi the Hida the Shunchun ta Mirgiva Chet Nin did under ta Ligi Storm of Chitnak Dirico Storm of Chepata the Mafshim Balimba Malimbata or Tin Dopi Lokbram Mahim Samje. Imba fonwa tirtav te kilin jiton lamata kambu tav ke toni kelama tav ot rangke nanana te tirtantagum nagani ndirtav sibagum simchin ndirtav ye stro mosud nyambatav ta so killing the shade down in a day, dripshack, give lazy reason. 那么就是断除十种不善，比如说杀生、不逾矩，那么此等断除，那么就是认识他们的过患以后立下誓言，比如说受持13业，就是比如说受持13业，那么立下誓言以后就是立下善，比如说在这个上司或者是堪布之前，如是而立下誓言，就奉行的话，那么此就称之为善业。哦，也对。他这的拉玛给给人nam kom chokten la suba yo pi ton te kiev lana na sabar te ta tir giva ton na te stop chimbo yen ris。那么如此般的，当然，如果能在上师和善知识或佛像或者是佛经或者佛塔等前面进行承诺发誓的话，那么他的功德就更为显著了。哦，也对。第那人的说么就把他梦给刚达了没给为列的没是年比他们这是古巴人的人生。那么，然而，仅仅这样平平淡淡的想我不杀生还不足够的，必须要在心里立下这样坚定的誓言：无论怎样，我从此以后绝不造恶业。哦呀，他得到可能他们这是有把得了呢，他给我这些对人得是个呢，对是钦巴拉苏巴个他说出去列单的说明你把那么你讲。Lori nene horda tombu chonchu davata da jiba saka davat tavala stro mocho ber tam chavagum yena dava shongo choko yalngota nam ton la stro mocho bata
人用路的大瓦西拉苏本，他们这些讲，朋友全部的都把人的人送。那么如此般的承诺或拟下誓言的话，那么此就称之为十种善业。如果在家人实在是不能彻头彻尾的永久性的杜绝杀孽的话，那么可以发誓在一年当中的1月份或者4月份不杀生，或者在每一个月当中的15日或30日不杀生。此外，你是在1年或1个月或1日期间不杀生，会受益匪浅，并有很大的功德。哦，也对。我们拍拍干的，干大呀，你种的送单的路基子的，或那单的清吧做出去猎，但呢说没你把那么几路里呢，对呀，他那大东部的大日本的，他们都那呢这个去种你啊，我们讲最近的他们的。地勤员的，第二啦，苏巴拉那的，会拿出去把分呢，马去把领把分呢，我听出了，都比罗巴个因不分呢，那些分呢，我那些分呢，因是的，第二killing的，都是的，没给话的分就这样子，因那，有那朋友有那意思，朋友全部有那意思。朋友有当的基本上呢，当的到日子，那那我们拍拍干的人呢，种的，那边种个汉堡、参谋，种的莫说比开零些吧，你这个你那的今年，你莫说是这看吧，都那牛些，参谋，我讲没看到，他们日过哇，对牛啊，到人来说。那么，比如说这个在家人的话，他无法断除就是永久性的这个杀生的10种不善业的话，那么就是比如说在1月份或4月份，或者每个月的10、15、25、30，那么同样，比如说就是说不杀生，或者是不断不逾矩，或者断邪淫，或者是断妄语、断离间语、除语此等做的话，那么在此时间当中去做的话，仍然居住功德。那么这个功德如何居住呢？接着就是以公案，就是说明了此功德的。从前嘎达雅尊者在所在的城市中有一个屠夫，那么承诺晚上戒杀，结果当他死后堕入孤独地狱中时，白天在持燃的这个体屋内受尽痛苦，到了晚上却身居无量宫中，有4名天女围绕而享受安乐。他会拿人个没给我吃的，等你没这就马头这样子那人个他这个他大是个呢提出他17年啊这的听出了我们讲到呢。这样啊，这他们起来，人个心情个会呢，做么子都上班到当，我听出了人个会呢，他们今天拍拍干的呀，你呢，种到那边种个，他会呢看吧是个，什么做么子是比开零是比，第一，但是那个，जीव से गुनरिया न्यमो तौन सख्त जंग खां बातल और दुंगर तन्यों चा समो ता मर्गी बात मशीबी तमचा जख्ता न किलीन तीन जीव कौन समो तो अजन में खांदन हमो जी करने और दिशा चिबान्यों आस्ताव यनरे ने तीन दी कौन मर्गी बात चेत ता नमी नाना那么，如果10种不善业就是完全杜绝无法做到，比如说1个月当中的10、15或者是25、30，那么比如说这个戒杀，那么应该这样，就是说你承诺而你下生，比如说这个嘎达亚尊者所在的这个一个城市当中有一个屠夫，那他就承诺和你下誓言晚上戒杀，那么他因为杀生的这个果报的话，最后堕入这个孤独地狱当中，白天就在持日的提示内经受的痛苦，而就是说他晚上戒杀的这个果报。
好的话，晚上就在无量宫有这个4名天女，那么围绕着而享受安乐，如此般的，那么这10种不善业时时都要杜绝的。哦呀，他别人给去的点去饮食。今天的法就讲到此。哦呀，第大位给在往边从的第3级上边给在他们去，加了第7级，如果3级段了。kursu mi hon tok ergoni huwa to molum chirta um zapativ jenta abdak chayon songor jo nyambi goni arjende na sida na waraje sunum de tamchide zuba ni de toni ni be janama pamche je ga nan che walawe tuba tribin sole do a do waraje